你好，打扰一下，请问你在杭州房租多少钱一个月啊？你们是干嘛的呀？我们是做探家自媒体的，这个是我账号。哦，探家我也经常刷到过，可以啊。其实我住的有3套房子，那我们现在去哪一套？我们现在去的一套是我把它改造成了一个大人的游乐园。我家到了。哦，就这里。对，欢迎来到我的小家。对，你家这个走进来，感觉我瞬间回到了我的小学。真的好可爱呀！难怪为什么会说你这是大人的游乐园，想直接搬进来住了。我希望一直保持做一个有趣的一个大人。然后这一块就是你的厨房，一进来就是比较传统那种公寓，然后我把它 DIY 去改了。我觉得你厨房好可爱呀！这是我自己做的一个窗帘，厨房也变成自己有一个家嘛。哎，这个好有意思啊，刀叉组合，然后还有个勺子。一家人整整齐齐。哇，真的好 Q 啊！这个房子1个月住几天？可能就是10来天这样。哇，就是有一种今天我宠幸了这一间，明天我要去宠幸另一间。这一块是什么？这是一个绿萝。这不是绿萝，我认识绿萝，好不好？就是户外的凹凸镜，然后把它改成了放在房间里面。哦，这里还有个圣诞老人，真的脑洞好大，感觉你。我刚刚抬头一看，我竟然看到了一个奥利奥的盒子，里面的东西吃完之后，也改成一个吊灯挂在上面。然后你那些图也好可爱啊。这个草莓呢，也是我觉得挺有意思，它是一个蚂蚁的叉子嘛。就是其实我觉得好像直接这样吃会更方便。就是任何东西需要一些有趣。对，没错。然后还有这个。我也挺喜欢的，它是一个本来教小朋友刷牙的一个模型，然后就买了灯泡去打了孔，然后把它变成了一个台灯。哦，这是你自己做的？对。我觉得我每天坐在这里，我至少要玩半个小时才办公。这个是一个什么？这是一个羽毛球。看出来了，服装店的一个模型，然后它倒闭了之后，我就把它买回来了。作用是用来干嘛的？其实它没有任何实用性，但是足够喜欢就不需要考虑它实用。我觉得说的有道理。这也是属于我的一个客厅的一个小空间。这啥？它是一个就是我看一下。我懂了，这个有氛围，有仪式感。是的，我们一切追求就是要仪式感。下鼠宝宝了。猫咪抱枕都有它自己的床，因为我觉得每一个物品它都有它特定的灵性，它都是活的。包括说它这种花瓶，我会给我的一个置物柜去买一些植物去陪伴它。这样听到你说这句话，我觉得好温暖。就是我觉得你是很用心的爱着家里的每一件东西。哇，你这一块是你的卧房了。是的。哇，你每天你都不用起床，躺在床上就可以看到这么大的一个江景，假装在海边。这个就是我的洗手间呐。感觉你这个洗手间也好多奇奇怪怪的东西啊。这怎么还有一把枪？这是梳子。哦，这是一把梳子。这个是那个壁挂式洗衣机吗？是的，市面上的其他壁挂洗衣机它都是很大型，然后我自己一个人住嘛，它这个小型小雪滴呢就刚刚好。我真的非常讨厌手搓，而且丢进洗衣机呢又觉得很脏。对，所以我用它单独去洗我的内衣内裤，它有那个 UVC 的紫外线消毒除菌，然后就很放心。它有很多小程序可以选，因为我觉得我的时间是想留给自己的，所以我不想把一些时间浪费在就是洗衣服上面。洗衣服不行，男人也不行。是的。那你是一个那么天性爱自由的人，那如果结婚了能束缚住你吗？所以我不选择结婚，就是我不婚主义。恋爱可以，但结婚不行。不是，我真觉得你好厉害啊！你还有3套房是吗？是的，风格不一样。然后有一套呢，它是在山顶上面。在那个房子的时候，你又是什么样的一个心情呢？正常的我。正常的你。不是，就是我面对大众的我。所以其实我觉得你会把自己每一个内心的自己都照顾得很好。对。